各位朋友，2012年1月7号，我将在华山 Legacy 啊演唱。那么有我还有王博，我们会唱一些自己的作品，然后唱一些 blues。blues 是比较痛的那种 blues， 希望大家能够一起来取暖。啊，我们这次的。这个 title 叫做这个 Blues of Banana， 那么连起来叫做 Banana， 那么是因为唱的 blues 大部分都是心里比较痛的，这个农民都比较苦，今年他们比较痛，那么我们把它称作 Blues of Banana， Banana 是痛的意思，是原住民的痛的意思， Banana。安娜娜，安娜娜，安娜娜，Blues of Banana。